孩子出现这些症状，家长一定要警惕是否得了抽动症。比如孩子频繁的眨眼睛、挤眼睛，那又或是翻白眼、斜眼，又或者有的孩子撅嘴，或者是吸鼻子、清嗓子，甚至耸肩呐、伸脖子、歪脖子这类的。很多家长呢误以为这是孩子坏习惯，其实这是孩子长期无法控制的。但是你会发现，孩子睡觉以后，这些症状就会消失。那我们该如何判断呢？那如果孩子并没有感冒，但是反复的清嗓子耸鼻子，那如果孩子症状已经超过了1个月，就要引起重视了。那我们应该及时带孩子去医院评估一下，看一看孩子的症状是否是抽动所导致的。那家长们呢，一定要科学的认识，那不焦虑，不忽视，那早发现、早干预，那这样呢，有助于孩子克服抽动。